海浪无声，将夜幕深深淹没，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悦耳音乐酱，我是小薇薇。喜欢音乐的小伙伴恐怕对周深这个名字不会陌生。小编最开始了解周深是从这首和郭庆演唱的《大鱼》开始的。周深的声音空灵魅惑，魅得超越了性别，雌雄莫辨。今天小编就给大家整理几首他演唱的最好听的歌曲。周深翻唱《千与千寻》主题曲《亲爱的旅人》啊，从第一秒到最后一秒，满满的感动，太治愈了，果然是被天使吻过的嗓音，和宫崎骏动画绝配啊。就此告别吧，水上的列车就快到站，开往未来的路上，没有人会再回返，说声再见吧，就算留恋也不要回头看，在那大海的彼端，一定有空梦的彼岸，做最温柔的梦，盛满时间，行色匆匆，在渺茫的时光，在千百万人之中，听一听心声，一路不断失去，一生将不断见证，看过再多风景眼眸，如初青春，爱依旧让你动容。这首歌的年纪比周深还大一岁，因为太经典了，不知道被多少歌手翻唱过。而周深呢，翻唱一向是他的拿手好戏，也许这来自于他的超高领悟力和细腻的心性，既情感于音乐中，才有了这首不一样的《漂洋过海来看你》。为你我用了半年的积蓄，漂洋过海的来看你，为了这次相聚，我连见面时的呼吸都曾反复练习。陌生的城市啊，熟悉的角落里，也曾彼此安慰，也曾相拥叹息，不管将会面对什么样的结局，在漫天风沙里望着你远去，我竟悲伤得不能自已，多盼能送君千里，直到山穷水尽，一生和你相依。这首《雪落下的声音》极好地展示了周深的嗓音和唱功。周深的演唱就像忽然间弥漫天地的飞雪，不知何时而起，却瞬间沾满心田，这种感染力完全无法抗拒。节目的最后一起来听一下吧，拜拜。听雪落下的声音，闭着眼睛幻想它不会停，你没办法靠近，绝不是太薄情，只是贪恋窗外好风景。我慢慢地听雪落下的声音，仿佛是你贴着我脚轻轻睁开了眼睛，漫天的雪无情，谁来陪这一生好光景。